今天来玩玩我的讨饭奶机，倒入牛奶，再来点，这牛奶颜色还不错，加入抹茶粉，疯狂搅拌。我开始是准备炒抹茶鲜冰了，这里还算正常，已经开始出沙了，出沙的感觉还是不错。下面进行了沉浸式刮痧环节。你总是说起他，可是后面眼睛总发着光，狮子开头本来一定差不多结成这样就可以了，还是去孤明洞，到了这一步就已经不对劲了，绿雨中有点干吧，我已经把墙刮旋转了，开始奇怪了，在骑的过程中就感受到了他已经不能站起来了，越看越像混了一团，我已经尽力了，即使我经历了半个小时无所谓，没有炒冰机我也可以炒酸奶，拿老妈的盐巴撒在大病上，高多点，反正他不在家，整活都是上次没学完的笨水狗酸奶奶，我扑意没大没小，左右手同时操作，很明显右脑比较好用，我的杨梅没泡盐水，看看一会有没有意外收获，这法子你别说，苗云是极瘦的均匀开切喽，不是很硬实，但是口感大差不差，菠萝的有点稀碎，今日又省了两笔。小宝们晚上好，今儿炒个西瓜，不过七七八。炒酸奶鸡好久没营业了，先来点西瓜味酸奶，粉嘟嘟的。哎，几块发大价钱买的西瓜，西瓜当然要配脆波波了，这波的好吃些啊！开始切切了。你听啊，这脆脆的声音爽到谁了？再来翻炒翻炒，哈哈，感觉在给耳朵按摩，简单切切后，就这样给它翻炒均匀就好了。渐渐开始有了冰淇淋的质感，就可以铺平了。明师傅这个手法还可以吧？完美的刮刮平整，这看着也太馋了吧！凝固后把它切成小块，先这样切切，再那样切切。可以开始装杯杯，我就问谁能拒绝一份西瓜不过炒酸奶，看得见的果肉和蘑菇，哎呀，下期炒奶油冰淇淋芒果，炒酸奶的见多了，炒矿泉水的你见过吗？开始刮大白，就这样不断的炒来炒去，这次用了冰水感觉能成，可是怎么感觉水越炒越少了，让我瞧瞧看，这钢棒磨可真糟糕啊，铲子都快敲碎了，还不练，换个大棒槌了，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蜘蛛东奈惨开的这一下豪爽，感觉好解啊。OK， 开装杯杯，这都是我脑子里的水，快张嘴。大辣的炒酸奶店营业，欢迎大家点单哦。今天是奥利奥的哦，大老板表示很有成就感的。新入的炒酸奶机，一包奥利奥就够了。先给他做个全身按摩，这个过程超简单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超大桶酸奶，请原谅本大老板是第一次做这个的，所以小心翼翼的酸奶，只担心一不小心长光。奥利昂碎碎准备上场，先到鸡蛋室，本大老板开始炒炒炒了，这个真的好火呀！小铲子在哪里？我炒，我加速炒快炒。好了，可以抹平平了，才一半，搞干了，没关系，再加一半就好，另一半开始操作，凭感觉到酸，剩下的全倒进去。不要浪费，全倒干净了。第二次明显熟练了好多呀！原来老板逐渐变得熟练，可以去关你。方慧就可以开始，切切切了，真乖。接下来看本大老板，沉浸式切炒酸奶。原来我切的完完全全开始装进杯里，这个也逐渐变得熟练。当然还可以再装点，最后一铲。好嘞，晚上一个奥利奥炒酸奶，不好吧？快艾特你姐妹给你炒，真的好玩，我能买一件。炒酸奶见过，炒蝶豆花你见过？就这样不断的炒来炒去，炒了几分钟，底部有冰山，完全凝固。这冰面是真鲜，大锤的，家人们太解了。这个蓝多尼秀美了，真的好好玩。梦幻蓝色也太好看了吧！思来想去，还是做个冰咖啡好了，拜拜。如果你有个烧冰盘，快乐会变得很简单。先加入喜欢的水果捣碎，加入酸奶，给它炒啊炒啊炒，静置一小会，成型后就可以接快乐。没有科技，没有魔，孩子可喜欢吃了，无用插电，只用前线放冰箱冻一晚上就行了。